50岁内地知名导演王岳伦与小3岁芒果主持人李湘曾有过一段童话般的婚姻，两人婚内育有一女，取名王诗龄 Angela， 共建幸福三口之家。遗憾的是，这段婚姻因长期女强男弱的局面，最终导致分道扬镳。昔日夫妇于2021年11月底承认早在半年前2021年7月和平分手。失婚后，王岳伦与前妻李湘并无交恶老死不相往来，而是默契共同抚养婚生女 Angela， 并将其送往英国伯奈顿女校 Benenden 留学读书。至于感情方面，双方亦各自精彩。一向花心不断的王岳伦，今日11又被狗仔拍到疑似新恋情的画面，年过半百仍旧异性缘爆棚。据狗仔江小燕爆料称，当天10:50，王岳伦与一位年轻女子从寓所走出，步行前往附近面馆用餐，二人并肩同行，一路边走边聊，气氛融洽。画面中只见王岳伦身穿连帽外套搭运动长裤，头戴一顶红色棒球帽，一身休闲打扮十分减龄，努力拉低与女子年龄差。乖巧走在王岳伦身旁的女孩则是穿着白色长袖卫衣搭浅色牛仔短裤，身材高挑纤细，外表清纯，像是一位00后，估计要比王岳伦年轻不少。步行约5分后，两人到达一家并不起眼的小面馆，挑选窗口处落座等候。等餐期间，王岳伦聊语音谈业务，女子则拿起手机玩自拍。或许是为了保持身材，女孩食欲不佳，仅吃了2口面条，便坐在一旁耐心陪王岳伦。等享用完美食之后，两人选择另一条道路打道回府。就在过十字路口红绿灯期间，王岳伦霸气搂着女子的肩膀凑近说起悄悄话，而且不顾及路人眼光，直接伸手摸了对方大腿，关系十分不寻常。丝毫不介意的年轻女孩则是被王岳伦逗得花枝乱颤，不时跺脚卖萌撒娇。随后两人径直往小区方向走去，暧昧行为像极了小情侣一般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早在3个月前7月，王岳伦曾被狗仔爆出恋上00后金发美女，谱写出一段父女恋。不过他第一时间发声澄清，不知今次被拍是否会承认拍拖呢？而且画面中的女子也似乎并非同一人，图片来源网络，侵权必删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点击右下角订阅收藏不迷路。